一架独一无二的 F-35战机抵达以色列，却浑身标满神秘标记，他们究竟想干嘛？敬请关注本期内容。大家都知道，以色列早在几年之前就获得了美国最好的隐身战机 F-35，但是近日一架非常独特的 F-35抵达了以色列。根据美国 The Drive 网站11月11号报道，一架独特的 F-35I 战斗机已经抵达以色列。这一消息在当天也得到了以色列空军的证实。那么这一架 F-35究竟有什么独特的呢？大家可以看到图片，在这架 F-35的机身上充满了很奇怪的神秘标志。这些神秘标志究竟有什么意思呢？大家可以看到，正常的 F-35机身上并不存在这些奇怪的标记，难道是美国对 F-35进行了升级改造？虽然目前 F-35已经交付给以色列，但是它其实依旧存在不少问题，比如近2年时常报道的 F-35坠机事件。大家都知道 F-35是美国目前最为先进的隐身战机，但其实它在超音速巡航方面的能力与第3代战机基本没什么差别。其实在 F-35的研制上借鉴了不少 F-2的技术和经验，尤其是在隐身设计上， F-35的雷达反射面积的计算和分析采用的是比 F-117A 的分段模拟更为先进、全面以及精确的整机计算机模拟。而在红外隐身方面，他们使红外辐射波段的宽度变窄，这就减小了红外制导空导弹的可攻击区。而动力方面 ，F-35的性能也是非常不错的。其实客观来说 ，F-35并不是很强调其空战性能，它的推重甚至还比不上 F-15，因此在这方面来说，它与 F-2还具有一定的差距。但是在航电设备上 ，F-35就要比 F-2现代化得多。不过还是由于雷达天线直径的限制，所以 F-35的探测能力与 F-2相比还是颇有差距。不过 F-35配备的 APG-81有源相控阵雷达要比大多数的战斗机的相控阵雷达要先进得多，因此它可以使 F-35拥有比较出色的对地攻击能力。不过总的来说 ，F-35对于其他战机来说，最大的优势其实还是在它的隐身能力上。它的隐身能力再加上其配备的被动电子探测系统，可以帮助其在空中拥有足够的隐蔽能力，并且能够在雷达不开机的情况下发射空对空导弹对敌打击。因此总的来说，它的攻击能力还是可以的。那么这架 F-35身上的神秘标记难道是又进行了改进？据以色列空军回应，驾驶以色列的首架 F-35测试机，他们将对机体、武器装备、航电集成设备以及机身修改进行测试，因此这些标记其实是测试标记，而一般出现这种标记都是与武器测试有关，很有可能是以色列将为该机配备以色列国产的空导弹和其他武器。不过在系统上比较麻烦，因为 F-35采用了更为严密复杂的软件代码。最近中国空军的新型头盔不仅在国内引起了网友的议论纷纷，在国外也同样让不少网友热议，俄罗斯网友更是在线讨论。据俄罗斯军事论坛网站发布消息，近日在中国的电视台播放了关于中国歼16多用途战斗机的驾驶舱的画面，其中中国空军的飞行员头盔备受关注，这很有可能是中国的新型多媒体头盔，拥有广泛的功能，但是成本却比美国 F-35战斗机飞行员不仅便宜得多，也更好。俄罗斯网友就直接表示，还有很多缺点，包括干扰飞行员等等，评论的是美国 F-35的头盔。俄罗斯甚至直接指出了美国的多媒体头盔的成本，认为这是难以置信的，因为美国最开始标价是75万美元一个头盔，确实是十分令人惊讶。当然，之后美国也在价格上有所调整，降到40万美元。不过也正是因此，出现了十分多的缺点，比如中心轴的位移问题，导致飞行员迷失方向。另外，头盔过于笨重，在弹出时有掉下来的可能性。士兵的肩膀也很难承受这样的重力，并且如果在弹出过程中多媒体镜片没有掉下来的话，飞行员的头部将会出现问题，甚至丧失性命。而中国的这款多媒体头盔配备了一组高度敏感的传感器，这些传感器可以有效地保护飞行员的头部，而且可以让飞行员能迅速和其他飞机交换数据，并且提供精准的空间视频图像，使飞行员能够及时做出决定。不过目前中国并没有公布头盔的说明，但是从中国公布的视频中可以看出，中国飞行员已经戴上了这个头盔。那么中国可能不仅仅只是在使用，甚至有可能已经在进行批量生产。并且在俄罗斯的这篇报道下，俄罗斯网友表示，我们的空军有这样带显示器的头盔吗？当即就有另一位网友批评他，苏57还在开发中，也是挺有意思的。俄罗斯作为强国之一，在军备上自然也不会太过落后。俄罗斯的显示系统也已经安装到了飞行员的防护头盔上，除了可以显示复杂的图像，还可以辅助飞行员控制飞行和瞄准，不需要飞行员查看驾驶舱中的指示器。
值得一提的是，美国最近也推出了一款新的联合头盔提示系统，并且在 F16V 上进行了飞行测试。在美国的报告中，这款头盔吸取了之前头盔的缺点，实现了安全、可靠和可维护的标准，并且还介绍了不少功能，例如光学惯性跟踪器和上视标线。这些标线可以充分利用高视级视觉提示和目标瞄准先进武器，还分为白天显示模块和夜间显示模块。其中夜间的还加入了夜视镜的改进，可以在所有飞行条件下提供飞行切换功能。从美俄两国的头盔来看，中国这块多媒体头盔应该除了高敏感传感器外，还有不少功能，像是夜视技术中国也是很不错的，此前也有相关报道。其次，辅助战斗这就需要智能化了，而中国在这一方面也是不怯的，所以可以推测，中国在多媒体头盔这一方面不说一定比美俄更强，但与之比肩还是很有可能的。柬埔寨背着美国做了一件事儿，美国不只是因为被无视而生气，柬埔寨真的是为了给中国腾地方吗？柬埔寨首相说了句实在话。作为目前全球军事力量最强的国家，美国的军事设施几乎遍布全球，为美军的制霸全球提供便利条件。作为东南亚沿海国家，柬埔寨有丰富的港口资源，美国也因此资助柬埔寨修建了军事设备。但最近，柬埔寨却背着美国做了一件事儿，把美国资助修建的一处军事设施给拆除了，这让美国生气不已。据观察者网11月11号报道，近日美国智库称，柬埔寨云朗海军基地内的刚性充气船维修设施被拆除了。该设施是美国在2017年资助修建的。从分别拍摄于10月1号与11月4号的2张卫星图像中可以看出，10月1号该设施还存在，但11月4号该设施已经被拆除了。报道称，拆除这处军事设施，柬埔寨并没有通知美国。目前，柬埔寨方面已经证实了拆除美国资助的军事设施的消息。对此，美国驻柬埔寨大使馆发言人查德·罗德梅尔表示，美国对柬埔寨的行为感到失望。面对美国的指责，柬埔寨国防大臣迪班强势回应道，柬埔寨没有义务通知美国，但真正导致美国生气的原因可能不只是因为这个，此事可能还与中国有关。今年9月，柬埔寨还曾将云朗海军基地内由美国资助修建的海军战术总部拆除。不管是疑心病太重，还是想借机生事儿，美国都没有放弃这次机会。在柬埔寨拆除设施后，美国曾暗示柬埔寨是为了让中国进驻其军事基地才拆除美国的军事设施的。这不是美国第一次在柬埔寨基建方面对中国泼脏水。近年来，中国帮助柬埔寨修建了不少的基础设施，七星海项目算是其中比较出名的，但也因此成为美国攻击中柬关系的重点。早前，美国曾在拿不出任何实质性证据的情况下，声称中国在柬埔寨修建军事基地。美国所谓的军事基地，指的正是七星海项目。对于美方的污蔑，柬埔寨方面表示，七星海项目修建的设施都是民用的，也随时欢迎去参观。美国造谣这种很容易就能被识破的谎言，可以说是用心险恶。美国只看到自己的利益，却丝毫不考虑柬埔寨。作为一个经济和发展相对落后的国家，柬埔寨是非常需要中国的帮助的。对于这一点，柬埔寨有着非常清楚的认知。柬埔寨首相洪森也曾表示，如果中国不帮助柬埔寨发展基建，那由谁来帮助？有些人只会动一张嘴，但他们自己也会享受这些基建带来的便利。美国的所作所为早就引起了柬埔寨的不满。对于只会说风凉话的美国，柬埔寨用实际行动表明了自己的态度。